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12月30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47篇第12到20节，历代志下卷第1章第7到13节，马可福音第13章32到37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智慧的心。所罗门王他恳求上帝赐给他有聪明和智慧，那他的目的是为了要知道如何来治理上帝所交在他手里如同尘土那么多的人民。所罗门王他非常清楚地知道，他是代替上帝来治理地上一切的事物，因为他说：你立我作王，统治一个如同地上的尘土那么多的人民，求你赐给我聪明智慧，好让我能治理他们，要不然我怎么能够统治你这么多的人民呢？所罗门王还没有得到上帝的智慧之时，已经有了上帝所赐给他智慧的心，因为他明白自己的限制，他是不足的，他也知道他的界限，他的责任在哪里，所以他也知道他是替上帝来管理万事，更知道他必须要从上帝那里来支取赐福，得到上帝的智慧，并且也因为他所求的是符合了上帝的旨意以及上帝的期待。在经文里面，上帝这样回答他说：这是你的心愿，你没有为自己求富贵、财宝、名声，也没有求消灭敌人，或为自己求长寿，却只求聪明智慧，使你能统治我的子民，就是我立你作王统治的人民。如同撒母耳的服事一样，他的服事，所罗门王的服事蒙了上帝的喜悦。我们要来思考，就是说在上帝的圣经里面，我们看到了同样是追求智慧，那为什么所罗门王他得到上帝的悦纳，而另外一位追求智慧的亚当却不能蒙喜悦呢？难道是上帝偏心吗？我们从2个经文来做一个对比，从今天的历代志下卷第1章第7到13节，以及记载亚当的事情创世纪第2章8到17节，还有第3章。开始的时候，我们先来思考所罗门。上帝先问所罗门要什么东西，上帝答应他，只要他求，就必定要赐给他。那在创世纪里面，我们看到上帝已经赐给亚当整个的伊甸园，可是上帝也明白的禁止他去做这样的事情，就是吃善恶果。那我们就看到所罗门王在上帝问他之后，他就祷告，他就虔诚的祈求。可是当亚当他却是在上帝明白禁止的唯一的事情上面，然后偷偷的去做，偷偷的去吃了这个禁果。第3个，所罗门他追求上帝的智慧，是为了要照顾管理上帝的子民。
但是亚当跟夏娃他们是为了要夺取上帝跟上帝相同的这个审判权。不但如此，他们被抓到之后还不认罪，互相推诿。最后我们就看到，因为所罗门王的祈求是符合上帝的旨意，所以上帝就喜悦他。那亚当跟夏娃呢？因为他们徇私，又不认罪，又互相推诿，就被上帝给逐出伊甸园，因为上帝生气了。所以最大的问题其实不是在于智慧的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亚当他们没有顺服上帝的旨意，他们想要支取与上帝同样的那种审判权，要那个权柄了。然而我们看到所罗门王所追求的审判权，他的目的不是为了自己要跟上帝同等，而是为了要管理上帝所交代他手里的众多的子民。亚当追求的却是让他的眼睛明亮的权利，是徇私，而不是要尽他的能力来为上帝管理所交代在他手里的伊甸园。上帝回答所罗门的祷告，这样说道：因此我要赐给你聪明智慧，除此以外，我要赐给你财宝、富贵、名声，超过以前任何一个君王，以后也没有一个王比得上你。这是那些真实追求智慧的人将会得到上帝的赐福的应许。只有完全的顺服的人才能得到上帝的喜悦。很多时候我们就如同亚当夏娃一样，喜欢为自己盘算，以为我们自己可以代替上帝来做主，却不愿意真心的顺服。亚伯拉罕的太太撒莱也是一样啊，他以为自己可以帮上帝解决没有孩子的事情，然后就自作主张。我们看看在圣经马可福音第13章的经文所记载的，对于日子和时间都不在我们的手里可以控制的。可是呢，很多的人却时常想要去跨越那一条界限，他们想要探知未来。不但我们看到民间宗教想要借由相命改运来探知未来，左右未来，基督徒也以为借着自己以为的这种预言，想要来窥知将来。很多时候我们太习惯为上帝决定，很多时候我们也时常为别人决定。但是耶稣基督提醒我们，应当要警醒，并且不要捞过界。他说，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你们不知道主人什么时候回来，也许傍晚，也许半夜，也或许天亮以前，也许日出以后。假如他忽然间回来，别让他发现你们在睡觉。我对你们讲的话是对大家讲的，你们要警醒。警醒看起来才是智慧人的作为，而捞过界却是愚昧人的表现，因为他们自以为可以代表上帝，可以代表别人，却夺取了上帝的荣耀，失去了上帝的智慧，而没有智慧之心。
我们要一起来读诗篇147篇12到20节。耶路撒冷啊，要颂赞上主；锡安啊，要赞美你的上帝。他使你的城门巩固，他赐福给你的儿女，他保卫你四境平安。他用上好的麦子喂饱你，他一向大地发出命令，他的话立刻传布。他降下羊毛似的白雪，他撒下灰尘似的薄霜，他抛下沙粒似的冰雹。他所吹的冷风，谁都抵挡不住。他一下令，冰雪都融化；他一使风刮起，水都流动。他把他的信息传给了雅各，把他的教训和法律传给了以色列。他对别的国家没有这样做，他们并不知道他的法律。要赞美上主。求主帮助我们追求拥有一颗上帝智慧的心，让我们能够愿意以上帝的智慧、上帝的眼光、上帝的方法来处理事情，不是徇私，没有自傲，只有顺服。求主帮助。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